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本期视频。猎豹要属陆地上奔跑速度最快的动物了，它们捕猎的时候往往都是以速度取胜的，属于速战速决型的。但是猎豹虽然速度很快，但是它们的防守能力相对较弱，因为它们的体格相对较小，草原上的很多食肉动物会对它们造成威胁，其中最要命的还是狮子和花豹。所以猎豹平时休息的时候还是很谨慎的，要不断的观察周围的环境，确保自己的安全。过也不是没有万无一失的时候。别小看狮子的外表粗犷，它们的偷袭的本领还是很厉害的。视频中，一只雄狮发现了躲在草丛中打盹的猎豹，只见它悄咪咪地走过去，正在打盹的猎豹并没有发现危险的到来。等狮子飞速跑过来的时候，它才准备起身离开，但是这时一切都晚了。雄狮很快地抓住了猎豹，上去就一口咬住猎豹的头。因为猎豹的头很小，狮子一口含住了，猎豹渐渐没有了呼吸。这时另一头雄狮也赶过来了，这头猎豹很明显已经废了，狮子们不会吃它，只是将它咬死了。因为在草原上它们不是竞争关系，猎豹很有可能成为杀死狮子幼崽的凶手，所以雄狮一旦看见猎豹就会将其咬死。大家对此有什么想说的，欢迎在下方留言，喜欢记得点击关注哟。